Hello， 大家好，我是阿牛哥。每次快到了大选，就会有人重新提不在籍投票或是移转投票，这也显示出中华民国的选举制度遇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那就是很多人户籍跟他实际居住地不一样。很多人会为了投票、念书之类的，投票日的时候没办法回到户籍地，这样很花时间也很花钱，会影响他们去投票的心情。在中华民国这个议题已经讨论很久了，大家对于要怎么做还是没有一致的意见。不过因为各种选举公民投票结果代表的是人民的想法，为了让更多人可以出来投票，在确保投票过程公平、结果可信的前提下，大家基本上会同意可以慢慢开始推动不在籍投票。那其他幅员更大、人口更多的国家又是怎么来面对这个问题呢？今天聊聊不在籍投票吧，就让我们先从投票的方法开始说起。现在社会发展迅速，每个人会因为工作、读书种种原因飘向北方。为了让大家都能轻松投票，有个方法叫不在籍投票。简单来说，就是不用回到户籍地也能投票。当然，会造成这样也是有很多的原因的，像是有些房东因为不想缴税，所以不让租客涉籍；又或是有些人心系家乡，所以不在籍投票这个话题其实已经讨论很久了。讲到不在籍投票，其实有很多不同的方法，主要可以分成几种。第一种是通讯投票，就是用寄信一样把选票给寄出去，这样就不用跑到投票所了。这个好处是真的很方便了，但是就是有人会担心这样的投票会不会很容易就被别人给影响了呢？而且邮寄的过程要是弄丢或是被偷偷改掉，这样都很麻烦。再来是移转投票，就是可以在别的地方投票，不一定要回到户籍地。像我们很多人工作或是念书的地方都离家很远，如果不回户籍地投票，真的是会方便很多，也会省下不少的社会成本。不过要怎么去处理不同地方的选民名册、申请还有算票这些事情，听起来就会很花政府的人力跟时间嘛。还有一种是特别投票所，就是在一些特别的地方设投票所，像是医院、军营、监狱，甚至是在国外也有。这样就能让这些有特殊身份的人不会因为工作或是身体不舒服而没办法行使投票权，这样真的是很贴心啦。但是要在国外设投票所其实是有很多困难的，特别是像中国大陆这种地方。但如果在国内设太多，又会怕搞得很乱；设太少，又好像没什么用。另外一种是事先投票，就是让你在投票日的前几天就先去投票了。这对投票当天有事的人、不能去的人来说，真的是一个很棒的选择。不过一旦你投了票，就不能再更改了。万一之后你对投的人不满意，也没办法反悔。最后一个是争议最大的电子投票，就是用网络来投票。这样一来，现在的开票过程可能会变成一串数字，但系统要怎么设计才安全呢？投票结果又要怎么呈现才能够让人相信呢？这些都要取决于设计的人，整个过程的透明度以及让人信任的程度就比较低。立法院的法制局就说，你看现在这么公开的投票，每次选完都还是一堆传言，万一弄不好，大家可能会很激动，跑去政府机关前面抗议。更何况是更复杂又更不透明的电子投票，如果随便用，可能会出现很多问题。法制局也提到，对那些长期住在国外的人，像是台商、留学生等等，用寄的或是设特别投票所，都有实际上的困难。目前的移转投票也帮不上忙。虽然现在因为政治上的关系，大家彼此都不太信任，所以很难有共识。但或许我们不应该就这样放弃。不过，在我们还没找到方法以前，可以先看看其他国家是如何操作的。德国从很早开始就有便利投票了，他们会先寄一个投票包裹给你，你填好以后再寄回去。这个邮寄投票跟传统投票箱投票是一起用的，而且准备跟验票的过程都很公开，用的还是纸本，所以可以兼顾秘密性跟透明度。像美国有很多州都有邮寄投票或提前投票，疫情期间更多人用这样的方式。听说在2020年的美国总统大选，超过一半的人都是这样投的，到2022年也还有30%多。
日本则是采取一种叫不在者投票制度，其实算是提前投票的一种。也就是如果你在投票日没办法回到家乡，可以在公告以后到你登记的地方以外的一些指定地点，像是别的选委会或是医院里面投票。如果你在船上的话，还可以传真来投票。他们会在信封外面签名，等到投票日再回到你原本的投票所验身份跟开票。这个制度对临时有事外出、生病住院或是当兵的人来说真的是很方便。最酷的是南韩，他们在2024年的国会选举第一次用缺席投票，直接开放所有选民在投票日的前2天到全国任何一个缺席投票站投票，不用事先申请，只要带身份证就好。选完以后，跨区的票箱会封起来，再送回原本的选区，这样就解决了以前住在海外或是离家很远的人投票这类很麻烦的问题。美国各州也大多允许大家不用任何理由就可以用邮寄或是提前投票，而且每个州的规定还可以自己调整。很多州都已经全面邮寄投票，或是大大降低申请邮寄投票的门槛了。就像前面提到的数据一样，美国人越来越喜欢用邮寄投票。这些国家的经验都告诉我们，不在籍投票的方式有很多，而且真的可以降低大家返乡投票的成本，让更多人愿意出来投票。当然，这也对选务管理层面提出了新的挑战，像是德国跟中华民国就坚持用纸本跟完善的审核程序来确保投票的公开透明跟安全。南韩则是靠跨区投票站以及全面的选民登记系统来克服地理上的限制。接下来讲一下我们目前的状况。基本上法规规定大家一定要回到自己的户籍地投票，只有像巡回监察员、投票所的工作人员这些极少数的人才可以在工作地或是户籍地的任何一个投票所投票。简单来说，我们现在还没有一个全面的不在籍投票制度，只是针对像投开票所人员这些特定对象才采取移转投票的方式，让他们可以在工作的地方投票。目前根据民调的结果，社会上普遍支持不在籍投票，而内政部也顺应民意开了很多场的公听会跟研讨会，广纳各方意见，也探讨到许多目前的困境跟问题，其中一个是可能会抵触宪法，需要释宪或是修宪。因为根据中华民国宪法第130条，选举必须采取直接、用无记名的方式进行。这2项原则虽然看似简单，实际上对不在籍投票的设计跟推动设下了非常高的门槛。你可能会想说，这有什么难的呢？但其实魔鬼就藏在细节里。直接选举的意思是说，你这个选民要亲自去投票所，表达你想要选谁，中间不能有别人或是哪个单位帮你传达。这样一来，如果我们搞不在籍投票，像是用寄的，你的选票一定会经过邮局或是其他单位的手。那这样到底算不算你是直接表达的呢？这就变成一个很有争议的问题了。再来是无记名投票，这个就更重要了。它是要保证你可以在完全自由、没有人知道你投给谁的状况下投票，这样才不会有人敢贿选、威胁你，或是追踪你投给了谁。但是你想想看，如果我们在家里或是其他不是投票所的地方投票，像是家人帮你填，或是老板团体叫你一定要投给谁，那你真的可以照自己的意思投吗？这真的很难说啊。而且如果你的选票可以被拍照录影，或是留下来当作我投过票了的证据，那不是很容易被拿来舞弊吗？再来是行政执行面，我们现在的选举都是以户籍地为中心在运作，选务人员是哪个地方的人，选票在哪里印，投票所在哪里设，怎么监票等等，全部都是有照这个原则来的。如果突然有人移转投票，让住在高雄的人可以在台北投票，那台北的投票所就要准备高雄那个选区的选票，这样每个投票所可能都有好几种不同的选票，光是人力、东西还有作业的精准度，这都是很大的挑战。如果大家要事先申请，你要在哪里投票，那选前一定会涌入超多申请。要怎么去核对这些资料，安排后续的事情，对现在的中选会以及地方政府的电脑系统，还有大家的合作流程来说，都是前所未有的压力。就算只是先在总统选举或是一个选区试试看，也要建立非常严格的管理流程，还有责任制度才行。
而如果要用通讯投票，问题就更复杂了。邮寄投票虽然很多国家在用，但安全性还是要很小心。像是你要怎么确认邮件不会被偷或是被换掉？怎么知道真的是由本人填写的？怎么避免有人会重复投票？还有邮件会不会太慢寄到等等？这些都需要一个很厉害的管理系统才行，尤其是选票跨县市寄来寄去，要有更严格的封存跟检查流程，才能让人相信选举是公正的。如果更进一步讲到网络投票，这根本是资安大魔王等级的挑战。怎么确定投票的人，这个人真的是本人呢？会不会被骇客入侵、改资料之类的？在电脑系统里面要怎么真正做到匿名投票？这些问题都还没有完美的答案。你看看欧洲的爱沙尼亚，他们用电子投票很久了，但还是常常有国内外的资安专家说他们的系统有漏洞。我们如果想要用类似的方法，就要先建立一个大家都信任的身份认证系统、投票记录加密系统，还有一个跨部门的资安监控平台，才有可能开始推动。但有些专家学者比较实战派、改革派的，提出可以先从公民投票作为不在籍投票的前哨战。为什么大家会这么想呢？主要是因为公民投票跟一般的选举不太一样，它的选票内容是全国都一样的，不管你住在哪里，收到的题目都一样，不会像总统或是立委那样，还要分不同的选区、不同的候选人跟政党名单。这样一来，行政上的负担跟可能会出错的风险就会少很多。用公投来试行的话，也可以顺便测试一下我们的选务系统的电脑化程度。如果用移转投票或是通讯投票，公投的题目只有一个，系统只需要处理一种投票资料，在整合资料跟比对的时候，那就会简单很多，比较容易看出系统的处理能力跟可能会出什么错。更重要的是，公投比较不会牵涉到哪个候选人会当选，所以不同的政党之间比较容易在技术层面上达成共识，这样推动制度改革的时候遇到的政治阻力以及反对的声音也会比较小。从民主的角度来看，在公投里面试试看不在籍投票的话，也可以让更多人了解这种新的投票方式，也会更有意愿参与。这样也能提升选举的正当性，让大家更信任我们的制度。这个过程本身就是大家一起学习民主素养的好机会。中选会委员李进勇也说过，如果在公投里面可以建立一套有效的制度跟行政流程，那以后要推广到总统以及立委的选举就会有很好的基础。其他国家也有类似的经验可以参考。像是日本在推动其日前投票的时候，就是先从地方选举以及比较小型的公民参与活动开始，等到大家比较习惯、比较信任了，才慢慢推广到大型选举。目前行政院版本的全国性公民投票不在籍投票法已经在2021年9月送到立法院了，希望继续通过相关的立法程序，但后来没排入立法程序里面。2024年2月，因为立法院届期不续审，行政院又再次把这份法规送回到了立法院。而之前台湾民众党立法院党团也提出公投提案，主张应于2年内于自由地区各项选举公投落实移转投票制度。不知道各位是怎么想的呢？最后我们来讲讲自己的想法。在这边阿牛哥还是要先表态一下，其实我是不太支持不在籍投票的，因为其实现在社会其实有点纷乱了啦。那如果真的要在不在籍投票的话，我觉得试办下去会越来越混乱。现在我们的台湾的选举觉得已经是相对公正了，但是还是会有很多的朋友觉得还是不公正嘛。但是如果真的要不在籍投票的话，我会属于比较支持公投先试行的说法。改革这种方式稳扎稳打还是比较重要。我们可以先在公投里面测试一下各种环节，像是怎么申请、怎么投票、怎么计票等等。等到这些都顺利了，再来推广到总统、立委或是地方选举，这样才不会一下出太多问题。毕竟不在籍投票牵涉到的东西非常多，像是选举资料要怎么整合，怎么确定是不是本人投票，选票该怎么寄送跟管理，票匭要怎么保全，怎么防止有人作弊等等，每一个环节都很重要。万一哪个地方出错，都会让大家觉得选举不公。所以学者才建议先在题目单纯的公投试办，好好测试制度的每一个环节。而且因为公投比较不会有候选人的利益冲突，也比较不会引起政治上的争议，先好好设计制度，然后小规模试办看看，确定没问题了，再来慢慢扩大适用范围。而且制度的修改不能太急，要经过反复的测试，也要让民众有时间去适应。
虽然民众党的朋友们可能会觉得要赶快改才会有效率，但是技术跟法律基础都还没有准备好的情况下，太急着推动反而会一团乱。中选会也说过，我们到现在还没有足够的行政架构来支援通讯投票或跨县市移转投票，像是户籍资料要怎么整合，身份验证的平台要怎么建立，投票所要怎么设计等等，都还没有准备好。如果我们都还没有好好试办，就要直接在总统或是立委这种重要选举试办的话，万一系统出错或是行政上有什么问题，一定会被各个政党拿来放大说选举有舞弊，这样反而会动摇选举的公信力。民主制度的改革本来就不是一触可及的，很多民主国家在刚开始引进不在籍投票的时候，也是一步一步慢慢来。像是德国、韩国跟日本，他们是先从一个比较特殊的族群，像是军人、外派出差的公务员，或是小范围的地方开始试办，经过很多次的修法跟制度调整，才慢慢扩大到一般选民以及大型的选举。如果想要稳稳的发展，也应该学这些国家，分阶段多试验，重视制度的信任，而不是一下子就想要全面实施。珍惜民主，就必须不断的完善我们的民主制度，让更多人能够平等的参与其中。推动不在籍投票也是一个这样的努力方向。它不仅能提升投票的便利性，更能彰显民主的包容性跟平等性，让每一位公民都能为国家的未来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这份得来不易的民主，需要我们用心去呵护，让它在不断的改革跟完善中持续绽放蓬勃的生命力。三民主义的核心目标之一，就是建立一个民有、民治、民享的现代化国家，而民权主义正是强调人民应该享有充分的政治权利，能够让人民真正当家作主。孙中山先生认为，所谓民权就是人民的政治力量，要让人民能够运用这样的力量来管理国家大事。民权主义主张，人民应该拥有4权，也就是选举、罢免、创制跟复决权。这4权的最终目的，就是要让人民能够有效地控制政府，避免政府被少数人或是集团控制，从而实现真正的主权在民。而这份民主的理想并不是唾手可得的，而是经历长期的革命跟奋斗才逐步建立起来的。这当中充满了艰辛跟牺牲，因此更显得弥足珍贵。从历史的角度来看，任何的民主制度的建立跟完善都不是一触可及的，往往需要经历漫长的探索、试验、修正跟巩固的过程。孙中山先生领导的国民革命，目标就是为了推翻专制统治，建立民主共和国。这本身就是一个充满挑战，需要逐步推进的伟大事业。具体到不在籍投票的改革，我们应该更秉持着循序渐进的态度，如同我们珍惜民主的得来不易。对任何可能会影响到选举制度根基的改革，都必须要格外谨慎。不在籍投票涉及复杂的技术、法律跟行政问题，贸然全面推行，可能会因为准备不足、配套措施不完善而引发混乱，甚至损害选举的公平性跟公正性，反而动摇我们珍视的民主价值。三民主义强调的民生主义，也提醒我们，任何制度的改革，最终都应该以增进人民福祉为目标。如果仓促进行改革，反而会造成行政混乱、民众不信任，甚至是引发社会对立，那就与我们追求的目标背道而驰。建立一个稳固的国家，需要的是时间跟耐性；完善的民主制度也需要循序渐进，不断改进，才能真正实现三民主义里面民权主义的理想，让民主的果实更加丰硕，更加让全体人民受惠。民主的完善也不是一朝一夕的，需要我们用谨慎的态度，一步一脚印的推进改革，才能让三民主义的理想在现代社会中焕发新的光彩。好了，那今天故事我们先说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这集节目的话，欢迎帮我们按下订阅，并且分享出去。如果有能力的朋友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或是按下超级感谢啊。另外，我们第一群已经开放了，欢迎大家一起进来聊天就是了。我是学习笔记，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